澳洲房价为什么跌不下来？很多朋友最近都在私讯问我同一个问题，甚至带着一点焦虑，大家都在问，澳洲房价到底什么时候才肯跌？我手上的现金眼看住都要被通胀吃光了，到底还要继续等吗？如果你现在也处于这种拿着钱看住房，心里慌的状态，总觉得市场明天就要崩盘，那这期内容你一定要一字不落的看到最后，因为今天我会把那些新闻媒体不敢说的，地产中介不想让你懂的底层逻辑，全部撕开给你看。这不是什么深奥的经济学课，我不会丢一堆你听不懂的专业名词出来，我会用最真实的血泪案例，结合人性深处的心理，背后的政治博弈，告诉你为什么澳洲房价就像是被焊死在了高位。更重要的是，在这种看似跌不下来的死局里，我们普通人到底还有什么弯道超车的赚钱机会？对了，记得一定要看到最后，因为我特意准备了一个独家的 bonus， 一份关于未来3年抗跌核心资产的避险清单，只留给真正有耐心看完想赚钱的朋友。好，我们直接进入真相，让我们先来聊聊一个很扎心的真实故事。我有个朋友，暂且叫他阿杰吧。2019年的时候，他手里攥着一笔辛苦存下来的首付。当时你看新闻，满天飞的都是唱衰的声音，说经济大环境不好，利息随时要变，房价肯定腰斩。那时候阿杰心里那个贪字和怕字在疯狂打架，最后怕字赢了，他决定等，他想着等房价跌个20%，我再去抄底，岂不是美滋滋？结果呢，疫情来了，全球印钞机狂转，房价没有腰斩，反而像坐了火箭一样窜上去。他从一开始的等跌10%就买，变成跌回原价我就买，到了今天，他原本那笔能轻松买下一套独立屋首付的钱，现在连买个偏远地区的2房公寓都够呛。每次聚会聊起这事，他都猛拍大腿，悔不当初。阿杰的焦虑和踏空，其实是我们很多人的缩影。为什么我们总会有一种错觉，觉得房价应该要跌？因为我们习惯用普通的打工人心态去衡量资本市场，我们看住自己的工资单没怎么涨，超市里的菜价却越来越贵，生活压力这么大，凭什么房子还能这么贵？这不合理啊！这在心理学上叫做确认偏误。当你心里极度希望它跌的时候，你的眼睛就只会看到那些说它会跌的新闻，对那些上涨的数据视而不见。但残酷的现实是，市场从来不跟你讲感情，它只看背后的2只无形的手。哪2只手？其实很简单，就是人和权。我们先说人，大家闭上眼睛想一想，不管政策怎么变来变去，澳洲这片土地是不是永远在源源不断的吸引外面的人进来？留学生、技术移民，带着热钱的海外富豪，这些人带着真金白银落地澳洲，第一件事要干嘛？要找个地方住啊！但问题来了，房子建得出来吗？你看看现在的建筑行业，工人严重短缺，建材费用暴涨，政府的审批速度慢得像蜗牛爬，一边是嗷嗷待哺的庞大人口需求，一边是挤牙膏一样的房屋供应量。这就像是在一片沙漠里卖水，明明只有1瓶水，却有100个快渴死的人拿着钱在抢。你觉得这瓶水它有可能降价吗？不涨到天价就不错了。我们再来说说权，也就是政治影响，这是一个极度现实的问题。澳洲有超过1半以上的家庭是拥有自己房产的，你想想，如果房价真的暴跌，谁最痛？是那些手握选票的广大中产阶级，他们的资产大幅缩水，肯定会把气撒在执政党身上。你觉得哪个政客敢冒着得罪这群最大票仓的风险，去真正出台把房价打趴下的致命政策？所以，你平时看到的那些所谓的打压房价、加息调控的措施，很多时候往往只是隔靴搔痒，做样子给还没买房的人看罢了。背后的利益绑定，早就决定了这是一个只许微调，不许崩盘的游戏。说到这里，你可能会觉得很绝望。那照你这么说，现在还没上车的人，是不是彻底没机会了？只能眼睁睁看住富人越来越富？绝对不是。当你看懂了它跌不下来的逻辑，你才能在其中找到别人看不到的赚钱机会。其实，在澳洲的地产板块里，正有一股隐秘的资金在悄悄转移阵地，未来的爆发点早就已经不是大家盯着的那些传统老区了。我们继续往深了说，当你看懂了房价跌不下来的宏观死局，你反而能找到那些藏在裂缝里的赚钱机会，因为真正的聪明钱早就已经悄悄开始换赛道了。这就牵涉到我今天要讲的第2个核心，就是别人的恐慌其实就是你的提款机。我想先问大家一个问题，你买房或者是你做任何投资，你看中的到底是什么？很多人会说，我看中地段，我看中学区，我看中那些大名鼎鼎的富人区，但这在心理学上其实是一种非常典型的羊群效应。
大家都觉得好的地方，那个价格早就已经把未来10年的涨幅都透支光了。你现在冲进去，大概率就是去给别人接盘的。我自己前阵子在做市场深度调研的时候，遇到过一对年轻人，他们手里攥着一笔钱，死死盯着悉尼传统的那些东区或者是下北岸，看了1年多，房价越看越贵，最后他们焦虑到什么程度？他们连房产网站都不敢打开了，钱就钱催放在银行里，吃那点可怜的死利息。他们跟我说，既然买不起最好的，那我就什么都不买，我就等它崩盘。这就是最可怕的一种穷人思维，叫做全有或全无。其实看市场，我们不能只看冰冷的数据，更要看背后的事，或者说是一种环境的心理动能。时代的底层逻辑已经变了，过去资金喜欢沉淀在那些稳固的传统的老牌区域，但现在和未来，资金会疯狂涌向那些有活力、有科技属性、有巨大基建爆发力的新兴枢纽。这就是为什么你会发现，有些你以前根本看不上的边缘地区，房价突然像坐了火箭一样往上窜，因为那里有新的就业，有新的预算投入，有更多渴望改变命运的人涌进去。那面对这种情况，我们普通人到底该怎么布局？难道真的要硬住头皮去加那种让你喘不过气的超高杠杆吗？绝对不要！我一直跟身边想赚钱的朋友强调一套思维，叫做核心与卫星布局法。这套策略不仅可以用在买房，用在任何资产配置上都是通杀的。简单来说，你要把你的资产分成2部分，核心资产是你的保命底盘。如果你的资金够，这可能是一套虽然面积不大，但交通极度便利、抗跌属性极强的自住房。如果资金暂时不够买房，那这个核心可以是那些能够产生稳定现金流的高股息蓝筹资产。总之，核心的任务就是稳，是让你在大风大浪里还能睡得住觉，而卫星资产才是你用来进攻、用来实现财富跃迁的武器。在房产上，这可能意味着你放弃大城市里老破小的执念，把目光转向那些政府正在疯狂砸钱做基建、人口正在大量流入的2线城市或者潜力区域的优质物业，哪怕它只是1块的。但在这里，我要特别穿插一个极度重要的细节，这也是很多人在投资热血上头时会忽略的致命坑洞，就是资产的绝对安全性。无论你是买房，还是退而求其次去布局其他的实体资源，记住，一定要确保这些资产是清清楚楚挂在你自己名下的。比如说在澳洲，如果你透过任何平台买卖，你一定要确认你有自己专属的 HIN， 也就是持有人识别码，不要随随便便把你的血汗钱放在别人的大资金池里，一旦中间商出事，你连哭的地方都找不到。产权的纯度比什么都重要，这年头资产真正握在自己手里才是最硬的底气。我们再来看未来的走势，我敢在这里下一个判断，未来的房产市场绝对不会再是以前那种买哪里都能涨的闭眼赚钱时代了，未来的趋势只有2个字，叫做撕裂。就像黄金之前一路冲破历史高位，逼近$5600大关一样，这种疯狂的突破靠的是什么？靠的是全球资金在极度不确定性中寻求避险的共识。房产也是一样的逻辑，未来那些拥有不可替代资源，比如顶级景观、核心产业支撑的房子，会被富人的避险资金越推越高，高到你怀疑人生。而那些没有故事可讲、没有政府基建投入、纯粹靠概念炒作的远郊区域，将会陷入漫长的阴跌和流动性枯竭，你想卖都卖不掉。所以现在真正的赚钱机会就隐藏在这道撕裂的缝隙里，你要做的是提前埋伏在政府规划的轨道上，等住别人的资金来帮你抬轿子。听完刚才的分析，你可能已经看清了这场金钱游戏的残酷规则，但这还不是最核心的真相，真正的深水趋势，我们该如何在这种撕裂中精准的站对队伍？这就要聊聊我们接下来要面对的政治与趋势的攻谋了。大家有没有发现，最近几年虽然加息的声音没停过，但政府在做什么？他们在疯狂推广所谓的可负担住房和高密度开发。你以为这是为了让房价跌下来，好让我们这些普通人都能买得起房吗？如果你真的这么想，那你就太天真了。从心理学的角度看，这其实是在完成一种非常隐秘的阶级重组。政府通过提高持有成本，也就是加息和各种税收，把手里资金不够、心理素质不强的小散户硬生生的挤下车。与此同时，那些大型开发商和拥有雄厚资本的大鳄们，正在后方有条不紊的收购土地，准备盖更多的公寓出租给我们。未来的澳洲可能会慢慢走向一些成熟经济体那种租房社会的模式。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强调，如果你现在手里还有子弹，千万不要因为一时的恐慌而彻底离场。一旦你彻底失去了资产持有人这个身份，未来想要再重新进场，门槛可能高到你无法想象。
甚至是你努力一辈子都摸不到的边。那具体到投资建议，未来几年到底该怎么布局？首先请记住我一直挂在嘴边的资源为王。在现在这个时代的大背景下，传统的钢筋水泥不再是唯一的价值支撑房价的底层逻辑变成了稀缺资源。比如这块地下面有没有稀缺矿产？这个区域是不是未来新能源 AI 算力中心的所在地？我之前研究过一个案例，在西澳的一个偏远小镇，因为刚好踩在了全球绿色能源转型，比如锂和铜矿的风口上，那里的租金回报率高到惊人，房价在短短2年内翻了1倍。这就是我说的卫星资产的爆发力。你不需要死守住大城市市中心那几条街，你要学会跟住国家的战略走。目前政府在大力推动的资源开采和能源转型，就是未来10年最稳的顺风车。我们再回头看看政治对房价的支撑，很多人在等政策大变，等政府取消那些对房东有利的税收优惠，但我告诉你，这在短期内几乎是不可能的，因为澳洲的养老体系和房地产是深度绑定的。如果房价真的崩了，不仅仅是银行要出事，整个国家的养老金缺口会大到无法弥补。所以政治家们哪怕在台面上吵得再厉害，背地里也会想方设法维持房价的稳定，这就是一种无言的默契。我们作为普通人，如果看不透这一点，就会一直活在等跌的幻觉里，错失一个又一个布局的良机。我身边还有一个真实案例，一位叫老李的朋友，他从10年前就开始研究房价，每次利息一涨，他就跟我说这次肯定要崩了。结果呢，他研究了10年，看住房价涨了10年，自己的存款在通货膨胀面前缩水了一大半。这种心理上的内耗比亏钱更可怕，因为它磨灭了你的斗志，让你变成了市场的旁观者而不是参与者。我要教大家一个心理防御机制，就是忽略噪音，直击本质。每天看那些专家预测房价要跌10%或者是20%的新闻，真的会让你的投资抑郁症。你要看的是什么？看移民局每年发了多少签证，看失业率是不是依然维持在低位。只要这2个数据没崩，房价的底座就稳如泰山。这就像我们看黄金一样，很多人在金价涨到3000、4000美元的时候就喊着太贵了，结果呢，它一路冲到了接近5600美元的历史高位。为什么？因为大家对传统货币的信心在动摇，黄金是最后的避风港，而优质的土地本质上就是一种带了杠杆的实物黄金，它不仅能抗通胀，还能产生实际的居住价值或租金收益。这就是为什么那些有钱人哪怕借钱也要买地的原因，他们买的不是砖头，是未来的入场券。我们来谈谈另一个支撑房价的隐形动力，就是所谓的人情债或者是家庭银行的介入。在澳洲现在有个非常普遍的现象，就是很多年轻人买房其实是靠父母的首付支持，这在心理学上形成了一种价格底层的心理支撑，因为这些钱不是从银行借来的，没有那种迫切的利息压力，父母把一辈子的积蓄拿出来帮孩子上车，他们对房价的预期是极其长线的，他们不求短期的涨跌，只要房子在，家就在。这种集体性的家长式支撑，让房价在利息高企的时候依然有极强的抗跌性，因为卖家不急住卖，买家背后有援军，这就是市场上所谓的刚需，也是为什么你等不到大抛售的原因之一。再说说未来的一个大趋势，就是工作模式的改变对区域价值的重塑。前几年大家都在喊着逃离城市，去海边，去山里住，觉得可以在家办公一辈子，但现在你看，各大公司都在要求员工回办公室，这种心理上的回归带动了另一波城中心周边区域的报复性反弹。那些拥有完善生活设施，步行就能到咖啡馆，离办公楼不远的区域，涨幅依然惊人。为什么？因为人是群居动物，我们渴望社交，渴望那种便利的都市感，这就是一种心理回报。所以如果你想在未来几年布局，不要被那种极端的远郊别墅梦冲昏头脑，要看那些真正有生活节奏、有活力，能让人愿意在那里社交的社区，这才是长期增值的核心。我也看过一个很有趣的案例，有一位投资者在大家都觉得公寓不值钱的时候，专门去买那些市中心附近，虽然物业费高，但租金极其稳定，且租客全是高薪专业人士的旧公寓。结果在大家都在为房贷利息头疼的时候，他的租金收入已经覆盖了所有的开支，还有盈余。这就是看清了人的流向。说到这里，我们必须直面一个最核心的政治真相，就是复扣税和资本利得税减免，这是澳洲地产市场的2大护法。虽然很多政党在选举的时候都会拿这个开刀，说要改革，要让年轻人买得起房，但你要明白，这2项政策已经深深嵌入了百万澳洲人的财富计划中，一旦取消，引发的不仅是房价下跌，
更是整个银行信贷系统的信用坍缩，没有任何一个政客敢真正承担这个后果，他们顶多就是修改一下门槛，做个样子。所以这种制度性的红利，在可见的未来依然是支撑房价的底气。如果你还在等政策彻底转向，那可能真的要等到下个世纪去了。我们要学会利用政策，而不是去对抗政策。除此之外，还有一个大家容易忽略的细节，就是建筑成本的刚性增长。现在你要盖一栋房子，不管是人工费、保险费还是各种环保审核费，都比5年前翻了不止1倍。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土地上的建筑物本身就变贵了。这就像是你去餐厅吃饭，食材和厨师的人工都涨了，那道菜的价格怎么可能跌得下来？除非那家餐厅倒闭，但澳洲的住房市场是倒闭不了的，因为需求永远在那里，这就是一种物资的底层逻辑。所以如果你现在能买到那些地段不错，虽然房子有点旧，但地大有潜力的物业，本质上你是在用现在的价格锁定未来的稀缺资源。我还想跟大家分享一个关于心态的秘密，投资这件事最难的不是选对区域，而是能不能拿得住。我见过太多人在市场火热的时候兴奋进场，结果遇到利息涨几次，媒体唱衰几次，就吓得赶紧割肉离场，结果2年后房价创新高，他在家里哭。投资房产其实是一场关于心理素质的马拉松，你要有的不是预测未来的能力，而是应对波动的底气。这份底气来自于你的现金流管理，也来自于你对这片土地长期价值的信任。就像我之前提到的黄金，它在冲向$5600的过程中，经历了多少次惊心动魄的回撤。如果你在任何一个坑洞里跳车了，那最后的涨幅就与你无关。房产也是一样，你要做的是那个能在风暴中冷静思考的人，而不是被恐惧驱动的投机者。最后，我们来聊聊大家最关心的未来走势，也就是在这种跌不下来的局势中，到底哪里才是普通人的生机？你要明白，未来的财富分配不再是看谁更能加班，而是看谁更能看清资产的属性。我一直强调的那个核心与卫星策略，在接下来的5年会变得至关重要。你的核心资产要像定海神针一样守住你的生存底线，而你的卫星资产则要像雷达一样去捕捉那些高增长的机会。比如我之前提到过的资源型物业，或者是紧跟政府基建规划的新兴区域。这不是在赌博，这是在利用大环境的惯性为自己赚钱。很多人问我现在进场会不会太晚，我会反问他，如果你觉得现在贵，那5年后当移民人口又翻了1倍，当建筑成本又涨了30%，当金价稳稳站在$5600以上成为常态，你觉得那时候的房价会是多少？我们必须克服那种等回调的心理障碍，因为市场的逻辑已经从价值的回归变成了资源的掠夺。如果你能看懂这一层，你就不会再为了每天那几个百分点的波动而焦虑，你会像猎人一样冷静地等待那个属于你的机会。当然了，在布局的过程中，千万不要忘记我反复叮嘱的安全性问题。无论市场多火热，你的资产必须实实在在地掌握在自己手里。那个黑马就是你在澳洲资本市场的护身符。不要嫌麻烦，不要听信那些所谓的高收益托管。真正的财富自由是建立在产权绝对安全的基础之上的。好了，说了这么多，我知道大家都在等我一开始承诺的那个 bonus 内容。这是我对未来几年抗跌核心资产的一个私人避险指标清单。现在我就毫无保留地分享给能听到最后的你。首先，你要看的是区域的人口流动差，也就是进来的人是不是比走的人多，而且进来的人是不是具备更高的消费能力，这决定了房价的支撑力。其次，你要看政府在该区域的财政支出比例。如果一个地方连路都修不好，那它的房价涨幅一定是有天花板的。最后，也是最核心的一点，你要看这个区域的物业是不是具备不可复制性，比如它是不是在某个自然景观的边缘，或者是不是在某个核心学区的划分范围内。只要满足这3个指标，哪怕市场大环境再怎么动荡，你的资产也具备极强的抗风险能力。这就是我送给大家的避险锦囊。其实说了这么多，真正的重点已经不在于分析，而在于执行力。如果你听到这里，心里已经有了一种拨云见日的感觉，但还是觉得具体到自己的资金量，具体到某个城市或某个板块，不知道该怎么精准落子，那我这里其实还有一个更深度的东西，是我和团队针对2026年大环境专门制定的一套名为资源与房产双轨反击布局的实战方案。这套方案里不仅有更具体的核心资产筛选名单，还有如何利用目前资源价格波动来对冲房贷压力的具体操作路径。这原本是只打算分享给我们内部核心合作伙伴的白皮书内容，但如果今天这条视频下方的评论区大家反应足够热烈，有超过500位，
或者是足够多的朋友留言告诉我说我想看具体方案或者是求白皮书，那我就会考虑专门再录制一期视频，甚至把这份未公开的内部布局方案直接拿出来跟大家分享。因为我始终相信，在现在这个时代，只有我们这些敢于看清真相的人聚在一起，才能形成真正的财富护城河。所以我非常期待在评论区看到你们的真实想法。当然，在我们结束今天的对话之前，我必须非常认真且负责地提醒每一位朋友，今天我在这里分享的所有内容，纯粹是我个人的观察总结、市场逻辑分析以及我自己的实战经验，这些都只代表我的个人观点，并不构成任何形式的法律或专业投资建议。每个人的财务状况、风险承受能力，甚至是对未来的心理预期都是完全不同的。投资这件事本身就是一场关于认知的变现，市场永远存在不确定性，风险与机会永远是并存的。所以请大家在做任何重大的财务决策之前，一定要冷静、理智的进行自我评估，甚至去咨询专业的持牌顾问，千万不要盲目跟风，要为自己的每一分血汗钱负责。最后，我想反问大家一个问题，如果现在给你一个重新配置资产的机会，你是会选择继续留在传统的舒适区等待奇迹发生，还是愿意跟住时代的势头去布局那些真正稀缺的资源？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答案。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哪怕只有一点点触动了你，或者让你从焦虑中解脱了出来，请一定要记得点赞、关注，并把这条视频分享给你身边那些还在迷茫的朋友。你的每一条评论、每一次转发，都是支撑我继续拆解真相、分享实话的最大动力。点个关注，让我们一起在未来的财富迷雾中，做那个始终保持清醒、始终掌握主动权的人。这里是赚钱角度，我们下期视频见，拜拜。